大家好，大家辛苦了哈，已经听了一整个早上到现在。那我想大家听完了这么多先进的这个演讲哦，我想不知道大家知不知道怎么做智慧工厂？可能还是不知道哈，因为智慧工厂是个大的议题哈。这几年我大概花了大概7、8年的时间，也看了大概超过100间工厂。好，然后大概做了十几个工厂的顾问啊。那其实发现这件事情实在是太困难了。我刚刚在下面跟林华的刚刚那个讲者有聊了一下，那我们有提到说，到底你觉得智慧工厂这件事情多久可以在台湾到处去实现？大家觉得有人讲10年、20年、30年还是50年？那我跟他答案是50年哈。那为什么50年哈？大家可能不知道哈。我前一阵子参观工厂的时候，有看到2次世界大战的设备啊，那个是我看过最夸张的，是 PLC 的前一代，叫 CNC 的，所以还不是 PLC。那这个东西就是现在是问题，就是为什么智慧工厂？你说智慧工厂做难不难？其实是不难哈。我都跟同仁讲，其实只要有钱就可以做得到，对吧？但是谁有那么多有钱？地表最强大的智慧工厂，那一天上周有提到叫谁？叫台积电，对不对？其实还有另外一家叫特斯拉啦，对吧？因为特斯拉钱很多，那他为什么会有钱？因为都是投资人的钱，对不对？所以他就可以做很多的一些智慧工厂进去。但是大家有没有想过，为什么今天智慧工厂这么困难？为什么我们电脑现在做统一这件事情这么容易？如果我们把这个工厂想象成一台电脑，那大家知道吗？现在所有的东西插上去都不会动，对吧？你买一台设备来，我们智慧工厂做工业4.0，目的是干嘛？目的是我希望这一台工厂、这一台电脑，我插上去买一台设备，它会自己动，自己就连线了，自己就可以做很多事，对不对？但是很不幸的都不行啊，对不对？所以要把这件事情完成，其实是有一个很大的困难。那我刚刚讲又提到一个问题，大家知道全台湾有多少工厂吗？因为我们是工研院工研院要解决的是所有工厂的问题啊。那台湾的工厂台面上有登记的大概10几万，10万家左右，没有登记的也大概10几万家，加起来是20万家。那你觉得全台湾的设备，全部的设备有多少台？大家觉得有多少台？超过200万台吧。假设平均一家工厂里面10台就好了。大家知道所有的设备的种类为什么那么多那么难？现在能够把智慧工厂做得最好的，为什么是半导体业？因为在20几年前，他已经做定了 SSGen 的标准了，就把通讯都打通了。但是可能很多人不知道，为了要把这个通讯打通，大家多付的成本是多少钱？每一台设备要卖进去台积电，平均要加30万到60万。那30万到60万，光通讯打通这件事情就已经比什么？比你买一台设备都还贵了，对不对？所以这个也是为什么要把这个打通，为什么这么困难的原因啊。那刚刚讲呢，为什么这个设备这么多样，产业这么多样？前一阵子有一家厂商来找我们说，我们有个问题，希望我们解决。什么问题？帮忙检查羽绒衣的羽毛啊，帮我们把那个不好的羽毛把它挑出来。他说这件事情工人应该可以做，因为很困难嘛，对不对？那我说不行，千万不能做哈。为什么千万不能做？挑羽毛很简单，但是你挑到不好的，你要不要把它夹住嘞？把它丢掉？要。我说这件事情很困难，挑出来很容易，但是要把它夹住，然后把它丢掉，其实很困难的事情，对不对？所以我跟他讲这件事情我们做不了哈。所以要跟大家报告的就是说，在做智慧工厂为什么这么困难的？因为我们的种类太多。最近我们也接到另外一个案子，是要做蔬菜工厂，要把蔬菜做裁切。你看了工厂以后，你就发现说，跟我们以前想象中的完全不一样，对不对？所以不同的领域，其实它的那个样貌实在是差异太大了所以我们刚刚提的，我们都在解决哪些问题？就是人的问题跟设备的问题。那我们接下来看一下，为什么智慧工厂最近这么夯？其实有2大事情啊。第一个其实是 AI， 第二个是5G。大家讲5G讲这么多啊，我之前最常问的一个问题是，这个工厂里面，大家工厂都这么多，而且大家都是新竹的所以新竹的工厂都比南部的、中南部的还高级一点。
那大家在工厂里面有用到4G 当做你的通讯的，举手一下。有用吗？你们工厂里面用4G 当做通讯的？工厂里面，请举手一下好不好？没有搬家。那你怎么会觉得5G 在你们工厂会实现呢？对不对？大家有没有想过这个问题？为什么5G 可以，4G 做不到的，但是5G 为什么可以呢？对不对？那我们看一下这一页这一页其实就是说，我们4G 的时候，4G 是什么？改变了整个消费形态。现在有没有人没带手机的？手上没有手机的举手一下。因为我爸爸都有手机前一阵子我要教他使用，他说他最近已经会用 LINE 了。他最近说能不能教他这个上网去做什么？说打卡。你知道教打卡多困难吗？教搜寻多困难吗？虽然说我们现在大家都很简单，但是对老一辈的人，对他这件事情还是很困难的。4G 改变了整个消费形态，那5G 有没有机会实现万物联网？我们讲万物联网这件事情讲了10年了，对吧？从来没有发生。现在联网都只有一个地方联网，就是手机联网，这个已经实现了。但是家里的东西还有哪个地方有联网了？还有哪个地方？电视现在有联网了。冷气有没有联网了？有没有家里也有冷气联网了？那用小米的才能联网不然大部分都不能联网。所以联网这件事情讲了很久，为什么都不能实现？其实有费率的问题，因为早上远传在这里我本来跟远传讲，你只要费率够便宜，你不是远传远传做了他来的时候，其实汇率的问题其实是解决了。大家知道4G 的时候要加一个网卡上去以后，那个月租会要多少钱吗？光那一台机器要7、8千块，对吧？所以怎么可能这件事情可以实现呢？那回过头问说5G 有没有可以实现？5G 当然有可能5G 的速度其实当然不讲速度它有很多的特性。大家讲了这个叫超高速低延时、大连接，讲很多了。我现在不是在讲这些事情。那为什么工厂里面有需要用到5G？有一个很重要的特性叫低延时的部分。还有大连接，低延时是什么意思？就是说它的反应时间特别短，可以在1毫秒里面。这个意思是什么？我机器手臂在做的动作的时候呢，我马上我就可以另外一个动作去切换，所以2只机械手臂不会打架，对不对？所以低延时在工厂为什么重要？那为什么它现在用在哪里？第一个实现的场域会是汽车，叫机联网，所以大家都希望机联网里面能够用5G 来实现这些事情。那当然，手机里面做联网还是一个现在目前很重要的一个应用。但是工厂里面其实大流量这件事情不是问题，因为还有一个工具叫什么？叫 WiFi 6。WiFi 6不用钱，对不对？你只要买 WiFi 基地台来以后，你就可以联网了，而且它连的数量也很多，对不对？但是呢 ，WiFi 跟5G 基本上在工厂里面未来一定是什么？全部整合在一起的。它不会说我只要用 WiFi 或只用5G。因为某些地方其实用5G 是比较好的，包括大场域的，像化工厂，对不对？还有跨厂区的这些东西，或许是5G 这个应用的场域。OK， 那另外几个大连接当然我就不特别讲因为它连接数量很大，大家可能有些事情会被误导了。我们的手机里面可以连接100万个，5G 可以连接100万个，但是大家不知道所有的刚刚提的 O-RAN 的这件事情它能连接的点。那种小的基地台连接的点，其实只有20-30个而已所以你要做到大连接，它要加很多，每一台都很贵。所以这件事情，其实在工厂5G 在工厂这一段还有一段路要走没有我们想象中这么容易。那我们讲呢，智慧工厂不一定要5G 但是5G 会改变整个智慧工厂的样貌。为什么呢？因为它把线拿掉了。它把线拿掉了是什么？以前我们在传资料。一定要从 PLC， 然后 SCADA， 然后到上面的 MES， 到上面的 ERP， 一定要从底层什么一路传上来，对不对？透过5G 可以不用这样子，它会打破这样子的规则，它把资料流的顺序什么改变了，所以呢，所有的东西就直接传到哪里？传到大脑里面了，直接传过来，所以它不一定要遵循由下到上，对不对？它可以去中心化，直接从什么大家都到一个地方。然后呢，可以做分散式，可以重构了。但是这件事情是不是会改变 ERP？ 肯定会改变 ERP 啊。大家要想一下，为什么我们公司里面这么多系统，从 SCADA， 从 ERP， 从 MES， 从 PLM， 对不对 ？APS 讲了很多名词，可能很多人都没听过。
但是问题是为什么会这么多？但是这个东西其实都叫什么？都叫公司的什么资讯系统的一部分啊。所以你用 ERP 去全包也是可以的，这是名词定义的问题。但是为什么需要这么多？其实因为它的功能都不一样。那我今天就不讲这些功能了。那另外 AI 这件事情，我想大家也讲很多，大家也听很多 AI。那 AI 到底做什么事情 ？AI 到底做什么事情？AI 其实简单的来讲，它就是从我们过往的这些数据里面找到什么？找到最好的答案。什么叫最好的答案？我就是找到一个什么最佳化的。所以 AI 我之前都在提了，它在工厂里面只达成2个目的啊。第一个就是最佳化。我怎么样？我以前呢更换那个零件，我开车开一开，我定期就要去换零件，定期就要去修车。那以后不是以后就是他会帮我算出来，告诉我什么最佳的更换的频率，对不对？最佳的维修的时机。就光这件事情，其实最佳化就是我们工厂里面真正要去做到了。我们有太多地方都不是最佳化了，每天都是靠什么？靠我们的那个生管员在帮你排程。每一个人要做的工人要做的事情都是怎么样？都是看到自己喜欢做的先做，对不对？难做的放后面。结果嘞，难做的都没打交啊！难做的时候要怎么办？难做会有一个人贴一个红牌在上面，每天盯着说你赶快把它做完，对不对？他才能确保，所以这些事情都是透过什么？透过人把这件事情完成了。所以我们谈这么多，其实智慧工厂在谈的一件事情，一个概念就是说，让什么？让资讯流在工厂里面穿梭，然后透过什么？透过人来把这件事情提取以后，告诉人怎么去做事情，对吧？因为我们太多事情是靠人在做了。OK， 好，那我们讲 AI 这件事情为什么 AI 这么重要？这件事情就是很重要了。以前讲的 AI 讲了很多什么专家系统，所以 AI 已经有3、4代的这个变换了。为什么这一代是真的？我觉得这个表才是最重要了。这个图表告诉我们什么？以前的所谓的叫专家系统，所谓的 AI 的系统，它的误差率都多少？它的误差率都大于5%。人类的误差率是什么？5%左右平均。所以你挑图片看。你看这个图片你可能会1000张里面有5张，有50张是看错了，对不对？电脑很不幸的电脑已经在这个地方已经超过人类了，它的误差率是什么？它的误差率已经可以低于5%了，对吧？所以这个告诉我们什么？只要在工厂里面用人做决策的事情，只要叫电脑来帮你做，做的比你的人还准确。所以这个重点是什么？重点就是要取代我们的所谓的人的经验了。我们讲说现在 COVID-19， 现在中美大战，其实都在讲一个趋势，就是叫短链，就是能够把供应链放在什么？你的工厂旁边。美国想要把供应链搬回去，大家可能不知道，欧洲也要自己的半导体厂啊。为什么？因为他发现美国不一定会卖他，他可能卡住以后，他不会只卡大陆的脖子啊，他连欧洲的脖子都卡住了。对不对？所以大家都想要自己的供应链，那就会造成一个问题，大家都想把工厂放在他们家旁边，对不对？那这时候怎么做？你就要请很多的工人，对不对？但是这些工人又是什么技术工？那这时候怎么办？这时候就会造成很多的问题，我就要花很多的钱去训练人，对不对？那最好的方法，人呢，只要照着我讲的做就好了，电脑告诉他怎么做就好了。所以当你把你的产线变成智能化的时候，可以做的事情，你的产线的移动性就会变高，对不对？我搬到哪里都可以，我就很容易做复制。所以为什么谈智慧工厂、智慧产线？我想这个是一个很重要的OK， 那这个目前就在提在 AI 可以用在工厂的哪里？不好意思AI 用在所有的层面都可以用得到。这是麦肯锡里面提到的8大面向。那这8大面向里面，这旁边的这些红字器就是工研院各个所、各个中心能够提供的相关的解决方案。这一张大家可以照一下因为到时候讲义不会给大家这一张那这一张就是我们能够大家回过头，因为你一定被老板做很多考试嘛那考这个试里面就会告诉你说，那 AI 可以用在工厂哪里，对吧？那工研院已经在这方面已经做了蛮多的这样子的这个 survey 了，所以这些东西可以给大家一些好的启示。AI 能做的事情其实是非常多，帮你找到什么？找到各式各样的关系，
包括什么？找到每个人都有健康检查，在公司里面，健康检查跟你的工作环境有没有关系？肯定有关系的。但是这中间是不是可以透过什么？透过我的大数据分析，帮你找到关系。OK， 好，那大家照完了哈。那我们看一下台湾的讲制造业的转型哈。那这个是我们现在产品的趋势。在30年前，我们那个鞋子哈，其实只有中国强了哈，顶多只有几家。但是现在大家看到，光 Nike 一家的鞋款有好几百款，这个琳琅满目啊。所以这个告诉我们，我们制造业有3大趋势。第一个，我们的产品种类越来越多，然后产品的组成越来越复杂，就是各样材料的种类越来越多。第3个就是产品的生命周期越来越短，你做完了没多久，就换代了，对不对？这个其实是现在最大的问题。那因为这几件事情，让我们的什么产品就是制造越来越难干，对不对？越来越难做。所以为什么需要 IT 的系统？为什么需要这些系统来辅助 ？OK， 好，那我们看一下，这个是大陆针对整个智慧工厂，它想要做的一个大的战略。大陆很特别大陆它是现在哪一块赢全世界？它消费者这一块赢全世界。然后呢，工厂那一块很 low， 对不对？它输全世界。但是呢，他希望透过消费者这一块的那个领先来什么？来回过头启动什么？启动它的所谓的工业互联网。那怎么启动呢？大家看一下我们讲数位转型跟数位化有没有一定是先数位化再做数位转型？传统的工厂都是讲先数位化，接下来再数位转型。数位转型的定义是什么？大家看一下这是我的定义数位化是什么？数位化是可被统计分析的数据。你如果把它扫成 PDF， 是不是数位化不是那叫电子化那只是电子履历那不能拿出来做统计了，对不对？那只是里面的文字变成电子档。另外，他刚刚讲要做分析另外一个数位转型是什么？跟客户互动的商业模式的转换。你的商模要做变更，所以才叫数位转型，不然你只是数位什么？数位升级。那当然有人定义一个叫数位优化。那回过头讲，这个是哈雷机车哈雷机车它一开始就从工厂里面做变更，然后开始做什么？做买卖。每一台哈雷机车长得不一样为什么长得不一样？它都可以去选配，你都可以去客制。去选说我要的踏板是什么，我要的轮框是什么形式，所以每一台都长不一样。它因为这样子，而且客户是从怎么下订单呢？他不是从那个什么，从经销商，他是从网络下订单，选完以后呢，本来21天交货了，最后几天交货？最后变6个小时啊！那是很可怕的事情那我们看一下另外一个数位转型的例子现在很多数位转型是先数位转型再做数位化，有2个有一个叫餐厅，有一个叫杂货店。餐厅是谁？像饿了么跟我们现在的 Uber Eat 或者是 Foodpanda， 大陆的饿了么或者是美团，他现在做什么事情？他现在帮餐厅做数位化，连 ERP 都帮他做。为什么？因为他知道所有的餐厅里面高丽菜要多少个啊？对不对？夏天卖什么，冬天卖什么所以他已经拥有这些大数据平台了。接下来他去跟谁？他去跟农场契作，对吧？我帮你订货，对你不用自己订，对不对？另外一个是谁？另外一个是杂货店在大陆叫夫妻店。那他做什么事情？透过支付宝、阿里巴巴，因为大陆基本上不是用 POS 机的他是用支付宝了，所以他跳过 POS 机变支付宝。那变支付宝就做什么事情呢？他就知道每一家店里面大概卖的东西卖了什么东西，他已经都知道了。所以呢，他帮什么？他帮杂货店订货，对不对？帮杂货店做什么？做平台，做收支的平台。所以杂货店的数位化是谁做？是阿里巴巴帮他做。所以他是从 business 先数位转型，才去做数位化。这个是很特别的所以不是所有的东西，所以他现在希望就是说，那我未来的工厂有没有机会？我也是从这里。大家订单直接什么上网订，我直接从工厂里面驱动工厂里面做数位化，所以他未来是希望想做这件事情。OK， 好，那回过头讲，我们台湾的制造水准这个是之前我们去 survey 的2016年台湾是名列第7到2020年听说会变落后2名，那有2名有超过我们，1名是印度。
另外一个是墨西哥。那这2个其实是真的会超过我们整个制造的实力的部分。因为现在很多厂，我听到了台湾很多厂都要到印度去设厂了啊，也要到墨西哥设厂。因为墨西哥离美国最近。OK， 那我们回过头看一下台湾的整个制造水准，其实是很厉害的。那这张图是什么呢？左手边是告诉我们的人均产值啊，那个横坐标是告诉我们什么？横坐标是告诉我们的什么？我们的这个制造业的人才的水平。所以我们制造业人才的水平是吧？是第1名。但是我们人均产值第几名？第7名。好，那为什么会这样子？因为我们台积电用了很多博士去做检验这个是网络上有在讲的那是真的虽然那个检验的不是我同学，但是我同学的同学也有讲。但是他检验这件事情，他把它做到博士等级了。这是台湾制造业厉害的地方。为什么我们可以赢日本？大家看一下日本最左边是日本这里有日本、德国跟日本有没有？他的制造业的水平都没赢我们了。为什么他没赢我们？因为他们是技工，对不对？大家可能不知道 ，Bosch 里面的很多的技术员其实是3代承袭的。爸爸传给儿子，儿子传给儿子再传给儿子的，所以他们其实讲究的叫技术，所以他不一定要学历，但是台湾因为讲求学历但是我们的制造水准就变高了 ，OK， 所以这个是台湾很特别，所以我们现在讲台湾怎么把这件事情做好，其实为什么鸿海在做这件事情？为什么电动车是未来我们很重要转型的一个契机？其实前一阵子 Apple 其实协助了台湾一批产业做升级了。那现在其实接下来是电动车会协助另外一个产业升级这是非常重要的所以那我们看一下，我们提到了就中美贸易或者是新冠疫情都造成了刚刚讲了产业可以移动这件事情变得很重要，所以我们接下来其实要协助产业做什么数位转型。所以等一下我会讲，因为我们叫云端智慧工厂我们希望打造的一个方法就是让有一个云端的 APP。让什么？让台湾的很多中小企业可以趁这一次做什么？做智慧转型。OK， 好，那我们看一下我们怎么做整个台湾的政策里面，其实就希望把我们的精密机械跟智慧的技术呢，来做什么？来把它变成智慧机械。然后接下来有2大目标，大家可能不知道，台湾的机械业做设备了，已经有上兆的产值了，1兆多。所以它已经我忘了是第几个兆元产业，所以台湾的设备业其实很厉害。那接下来我们就希望把台湾的设备业把它升级。第二个呢，第一个其实是制造业，制造业其实台湾非常多。我刚刚讲台湾有20几万家的什么制造业，但这20几万家的制造业怎么升级？怎么升级？我们就是希望能够透过设备业把我们希望设备业能够有一个模型叫小米模型。叫什么？我把设备卖出去了以后呢，他下载一个 APP， 卖一个手环给设备，我就可以侦测这个手环、这个设备现在的什么健康状况到底好还是不好。所以未来我们希望让设备业不是只有卖设备，对不对？应该要把服务放进去。但是很不幸的，我们的设备业都没有 IT 人员啦，对不对？也没办法做数位化，那怎么办呢？那我们就要来教他，我就提供一些工具给他，让他可以去做设定。我就可以来把这个东西来把它放到它的设备上面去了 ，OK。所以我们希望透过这样子来完成我们刚刚讲的台湾的数位转型。那这件事情难不难？跟大家报告，这件事情很难因为台湾的设备太多了，厂商也太多了。那我们再来谈 AI 的这个智慧制造这件事情那公务员现在在做 AI 的智慧制造，现在目前我们大概有不能说工研院全部大概6000多人就光研究单位研究的人员，目前大概有几百个人是跟智慧制造有关系的。那我们现在的做法是希望把工研院的相关的资源把它整合在一起，变成一个辅导的单位，然后协助什么？我们希望把 IT 跟 OT 整合，来协助大家做什么？做相关的这个智能的制造。这个是目前我们在做的，而且我们现在在做的是帮忙做顾问现在我们帮忙几个厂来做这整场的建厂 ，OK。那我们看一下这整个智慧制造应用这一张跟刚刚那个是一样的只是这个地方要详细说明一下。我们可以看到，在研发部门
你怎么做制程最佳化？在研发部门，你其实要做的部分的 AI， 其实就是要让你的产品设计分析可以最佳化。那产品设计怎么做最佳化？要有生产的数据嘛，对不对？但是很不幸呢，现在生产的数据都没有回过头去改善什么？改善我们的设备，我们的设计。所以未来就希望把这个变成一个 loop 哈。那这件事情也是很难的哈，不是现在我们想一下就可以做得到了。OK， 那我们现在目前的做法是这样的：第一个要机联网。好，那机联网这件事情，刚刚有光宝的朋友在这里嘛？哈，机联网这件事情，大家知道多难吗？光光宝这件事情，我不知道能不能讲光宝哈，就是我们现在有很多厂商，但是不是只有光宝，因为设备的种类非常多，那怎么把这些设备全部抓起来连起来？光机联网这件事情，就可能要花你好几年的时间，2年、3年、4年都有可能。好，那为什么这件事情很难？因为老旧的设备太多。种类太多，而且同一家设备可能版本都不一样，对不对？那把这些机联网连起来是怎么做？所以我们就希望第一个步把这个通讯建起来，把通讯建起来后，接下来要做什么事情？让你的设备可以能够是知道说它到底发生什么事情，叫刚刚有提到了这个叫预测设备的诊断。那为什么这件事情很重要？因为特斯拉前一阵子为什么它不能出货？前年它一直出不了货，原因是因为它自动化程度太高。当自动化程度很高的时候，有一台机台坏掉是怎么样？是整条线都停机了，不是只有一台停机而已。所以当你的自动化程度越高的时候，你的设备就需要能够预先知道它的状况，所以预诊这件事情就很重要。所以这件事情就是变成在设备里面自动化里面一个很重要的一环。那第三个是什么？产品的医生哈，产品的医生是要能够检查出来你做出来的东西到底好还是不好。很多工厂现在做出来都是抽检的，不是全检。如果你抽检的话，你其实很多资料是不够的。那怎么样把那个产品的资料纳进来，你才能做到什么？做到预测哈。那接下来做完以后要做什么？做智能控制。OK。那怎么做智能控制这件事情我们等一下再讲哈。那我们看一下，我们做机联网，把所有的设备把它打通。我们现在 follow 的一个标准，基本上是 OPCUA 啊。我们希望，因为 OPCUA 基本上是现在目前大家国际上比较愿意接受的一个标准。OK， 好，那我们讲视觉，刚刚前面这个很多厂商讲了很多啊。视觉做什么事情啊？视觉你可以把它当做一个感测器，对吧？它就是个 sensor。那 sensor 它在感测什么？感测尺寸啊，感测什么曲度啦，感测表面的粗糙度啊。它在做什么？在做检测。所以它取代的是什么？人的眼睛。那现在它还有检查什么？除了检查产品以外，刚刚那个 Rockwell 还是谁，好几家厂商都有提到，它不是只有检查这些东西，它还检查人，人的作业动作标不标准，对不对？检查我人在安不安全在做。最近我知道ASUS 他就做一些手入讯，去帮你看安全了。大家可能不知道，我现在蹲下去捡东西，安不安全？我在这里是安全的，但是我如果在马路上捡东西，安不安全？那就危险了，对不对？所以我们做 AI 这件事情，不是看人的动作而已，还要看这个场景。你要去学这个场景里面是不是危险的场景。所以什么样的动作在什么样的场景底下是危险的，这件事情就是透过 AI 来帮你学。那我想很多人都朝着这个方向在做。OK， 那接下来是预兆诊断。那因为我们这边已经有20几年的经验目前帮谁在做？帮那个这个核电厂的马达，帮风力发电机，还有帮大型的设备。现在的这个解决方案基本上都还是很贵的。我们跟联华也有很多合作，但是问题是这些解决方案基本上因为太贵，只有大型的设备用得起。所以接下来我们希望把这个方案把它变便宜。让更多的设备可以使用它好，那我们接下来有一个机器人的部分机器人做哪些事情公务员的机器人很不幸呢，我们机器人做输人家硬体也做输人家。为什么？因为其实我们台湾的产业不够大，所以我们现在做了很多事情是做了很多叫应用端的事情。我们让机器人不用再写程式了，我们帮机器人加什么？我们帮机器人加眼睛，帮机器人加皮肤。加手指、加脚，让机器人可以跑来跑去的，到哪个地方去做什么样的事情。所以前一阵子我们帮汉翔，就让机器人加了脚后，到处可以去钻孔，我就告诉他到哪里去钻孔。
好，像这些东西就是我们现在很重要的应用哈。OK， 所以我们让机器人不用写程式，好，然后让它可以去做模拟，叫数位双生。好，等一下我们看一下影片。那现在看一下我们这个是怎么做的啊？其实机器人不用写程式，第一步就是要 CAD 图。我把3D 的 CAD 图导进去了以后呢，接下来我就去选说，我用的是什么样机型的设备哦，可能是 ABB 的，或者是法拉库的都可以。好，我们做的是开放的平台，选了设备以后就选研磨机，因为我这是做研磨了，选了研磨的砂胎机了以后呢，我就把什么路径模拟出来了，所以你就不用写程式了。以前要多久？以前要14天哦，合成买这一台，光写那个程式新的产品进去要14天。我们后来把它第一版是1天，后来变1个小时，最新的版本哈，最近这几个月做完了，它是只有10分钟啊，我10分钟就可以把路径都做完了。好，所以工研院是想办法把这些事情做得比较简单一点，但是我们做的叫应用，好，那很不幸的就是应用是针对不同的 case 有不同的应用，所以包括什么喷漆，那它有一个应用，那喷马达跟喷什么跟瓷器是不一样的，所以这些东西都要做什么做修正，所以我就要针对每个应用去做修改，我没办法弄一套软体全部都可以搞定。所以现在工研院针对这些应用，在一个一个在做解决哈，像喷漆、喷砂、焊接这些东西，都是未来可以做的哈。目的就是希望可以不用什么，不用去写程式了。好，那这个是我们帮合成做的哈。那合成这里面现在目前有7、8套设备在里面，好，那大家可以看到它里面有研磨，有好几道。有粗磨、细磨、抛光 ，OK。这就是传统的研磨的方式哈。对，线上编程软体就是不用写程式了，自动编程的程式。OK， 好，所以我想这个就是我们现在一个很重要的进步哈。我们让机器人变得越来越什么，越来越聪明。刚刚讲的编程的部分已经是，但是大家知道我们接下来要做的事情就是说，它透过这样子的研磨工件还有品质的检测以后，我们让机器人越来越聪明。它每次磨以后，它可以自己进化。好，不是说我们现在就是只停到这一个部分是最好的。未来他磨了很多不同的产品以后，他就知道说我怎么样磨其实是更好的。OK， 好，那这个部分的话是我们现在目前的功课啦。那接下来讲5G 的部分哈，大家讲5G 工厂里面应用很多，其实现在最主要的应用，我讲还是 AR 跟 VR 这一块。好，因为这一块其实大家有看到很多先进已经讲了很多了。另外一个是会动的东西。好，特别是刚刚那个远传特别讲的，其实会动的东西，包括 AGV、AMR， 这个是目前在工厂里面也是5G 很重要的一个应用场域。OK， 那这些应用里面怎么样来做？包括我们刚刚讲的，我们的那个预兆诊断，预兆诊断其实它要收集的资料非常多。好，如果透过5G 的，我能够去把资料收集出来，那也是一个很好的解决方案。OK， 好，那我们看一下，那我们讲
这里有一个提到一个很重要的重点，就是我们希望透过5G 里面做一件事情，能够叫做云端控制器。那云端控制器做什么事呢？就是整个工厂里面它可能分区的，我这一区有20台机器，这一区有20台机器，这20台机器里面呢，它做的事情呢，就由云端控制器来做发配。我不用怎么样，我不用每一个机器我都要通知谁，通知 MES 在下达指令，跟你讲说要做什么事情，它就可以透过分区的管理来做到怎么样呢？及时的控制。好，所以云端控制器不是真的放在云哈，是放在家里的私有云。好，那你透过私有云里面，你这样子的掌控就会非常及时。但是很重要的一点就是那个通讯一定要及时，因为做控制嘛，所以那个延迟时间就要非常的快，非常的短，不然的话你那个延迟时间就会影响到你制程的良率哦。OK， 好，那我们接下来看一下一些导入的应用，这是5G 里面在 AMR 里面的哈。那 AMR 里面为什么很重要？因为我的机台很多。那机台很多里面，我要及时去控制，如果没有控制好，它会怎么样？会撞机啊，对不对 ？AMR 跟 AMR 就会撞在一起了哦。所以怎么样把这件事情做到很好的控制，哦，是一个很重要的。另外一个是 AR/VR 的一些应用，刚刚我特别提到了，哦，因为 AR/VR 这件事情是不是一定必要？一定必要？这不一定必要，但是它有没有需要？是有需要的。特别是你工厂里面，假设我一台设备重要的设备坏掉了，你的维修人员没碰过这个状况怎么办？怎么办？有几种方法。他戴了眼镜以后嘞，他会怎么做？我们现在怎么做？我们现在可能用手机打电话求援嘛。现在手机很好，还有视讯，还有给他照着说，你教我怎么做？按右手边第2个按钮按下去，对不对？我们可不可以这样做？可以这样做。但是我戴了眼镜以后，这件事情就变得更简单了。我看到的就是远端的人看到了，所以第一步呢，我可以透过远端的顾问来跟我讲说，我怎么解决，对不对？第二个，我们就可以把 SOP 写在里面。刚刚我们都有看到了，把 SOP 写在里面，他就教我一步一步把它做完。那大家可能不知道，它里面那个指示啊，要把这个按钮那个框要把它框住，不随着你 AR 移动，那个运算速度要很快啊，对吧？你1万多块的电脑是不行的哈。那个 module 是很贵的哈，所以不是所有的东西都可以达成。如果你那个告诉你这个指示，这个框要按下去，结果随着你的头盔移来移去的，那这样行不行？你会按错，对不对？所以这中间其实有很多的环节，其实大家都要特别去注意，不是你想象中这么简单就可以达成。但是 AR/VR 基本上可以实现我们远端操控，可以减少很多技术能力的落差。OK， 那接下来就是高清了哈。现在有很多的这样子的应用，包括刚刚讲的无人机的巡检。无人机巡检里面可能会透过很多的这个讯号传回来，然后它要去辨识。那这些东西都是有机会可以去做一些应用。像现在无人机里面的这个群组的一些表演。当你有100台无人机在上面的时候，你的联动就会变得很重要。那相对在工厂里面也是一样的，所以无人机大场域的这些应用情境，其实都是有机会可以做得到的。那我们刚刚讲机械云是什么？我们现在要做的机械云是希望在大家把一些APP 把它放上来，放到云端，大家都下载以后呢，就可以来使用。现在工厂里面有没有做到这一件事情？现在没有为什么？那因为每一家都做自己的，是不是？永进也做自己的，这个研华也做自己的。研华的东西你就不会到联华那边去买，对不对？联华不会到研华，那这时候怎么办？那我想由政府这边出资帮大家做了一个打造了一个机械云。以后我们希望工厂里面要的东西都上这个云，就可以找到你要的东西。那目前我们这个云现在预计是6月多才会开张啊，但是还是希望大家现在可以加入会员。以后如果说有第一个在使用的时候呢，我们就会通知大家，有哪些工具你可以用了。好消息是这件事情在这4年的计划里面是政府出钱的，大家用这些 APP 是不用钱的，这个是目前我们比较好的做法。那这个做法就是说要透过这些云里面帮设备业跟制造业做所谓的叫数位转型。那当然我们这里的产业其实非常多，但是现在目前是以5大产业为主，从金属加工、射出成型，还有纺织、金属冲压跟电子设备。目前是以5大产业，当然接下来像食品啊，像这些其实还是都会把它纳进去昨天跟部长在开会，部长就说那个除了纺织业以外，食品业也很重要。OK， 好，
那我们这里2大策略，第一个呢，就是帮设备业，让设备业转型成什么数位服务；第二个是什么？帮制造业建立整个生态系，让制造业里面在什么，在这个机械语里面要买的 APP 一次就买得足。但是这个 APP 是不是要针对每个设备去做？是的，你不同的设备基本上就要用不同的解决方案，不是我弄了一个解决方案，所有的设备都可以用了哈。所以未来我们希望你把你的公司登录了以后，希望做了基本的调查，我就可以建议你用哪些的 APP。好，那这个是未来我们希望在里面统合所有的法人的力量，那就希望一次构筑，在这里面就可以拿到你所有的解决方案。所以最近我们跟 AutoCAD 的原厂 Autodesk 在谈说，他能不能把他的东西放上来？我们也希望跟 ANSYS 来谈说，他把他的东西放上来，但是他们的东西要钱哈。现在只有法人的东西先不用钱而已。那现在的目标是未来这4年里面，我们就会有所谓的叫服务团。跟相关的一些模组的开发，而且我们会开发一些 APP 的 tool 给大家来使用，不是只是拿来应用而已。我们希望你们能够透过这些 toolbox 去改写成你们公司专用的。那这样子的好处是什么？你就可以针对你们公司客制化找到你们要的解决方案。OK， 好，那这个是目前我们全程的技术蓝图哈。我们大概分几个，第一个从设计端。制造端跟管理端，我们都会有一些解决方案。那当然设备的话，针对一些异常警报啦、可视化，像这些东西基本上大家都是有的。那我想这个是我们现在的蓝图。我想这些东西是要花4年做预计大概做200多个 APP 啊。那这200多个 APP， 希望很多东西都是免费给大家使用的，但是可能有一些比较贵的、比较难的。比较专业的，还是需要针对不同的厂商去做客制。那我们期待针对这些跟大家做一个很好的分享，可以让大家能够在智慧制造方面有很大的提升。好，那这个就是我们的网址的 QR code， 麻烦大家有兴趣扫一下，登录会员。那接下来未来有第一手的讯息，我们就会通知你们，那你们就可以上来试用哈。我想初期我们现在法人做的所有的东西都先不用钱。所以你就可以很容易的来进入这个门槛，然后去来做应用。所以这也算是我们的工商实践。那希望我们今天的这个简报对大家有点帮助。好，谢谢大家，谢谢。